眼下虽然已是春季，可是黑龙江省的最高气温是只有10摄氏度左右，但在这片黑土地上却能收获草莓、蓝莓、香瓜这样的新鲜果蔬，这当中有什么诀窍呢？我们来看记者在哈尔滨市彬县的探访。这里是黑龙江省哈尔滨市彬县的一处绿色标准化果蔬基地的大棚。像这样的大棚呢，这里一共有47个，种植的呢是草莓、蓝莓、香瓜以及各种各样的绿叶蔬菜。这些绿色果蔬在成熟之后啊，会被送到哈尔滨市的果蔬销售市场以及上海、杭州等南方市场。请您跟我一块近距离的看一下这些香瓜呀，您看现在个头还比较小，你看甚至还有的没有我的这个拳头大，但是呢十几天之后这里就会瓜果飘香了。这个呢是大棚里面的一个水肥一体化的装置，因为这种瓜呀，它是既需水又怕水的，采用这样准确而且适量的滴灌方式呢，才能保证让老百姓们都能吃上美味的香瓜。那近期啊，在大棚里其实另一个非常受欢迎的水果就是草莓，大家看这些草莓呢，就是工作人员提前采摘好的，每一个都是又大又红，非常的诱人。我在这儿放一个乒乓球，这个草莓的直径几乎都要赶上这个乒乓球的大小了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切开的草莓，从横切面呢其实就能看到里面是非常饱满的，毫无空心儿。那草莓从3月初开始到现在啊，它的销量已经达到了4000斤左右。其实这要得益于这个智能化的温室大棚，这里所有的大棚呢都是双模双倍的，它的保温效果更好，而且呢大棚里面所有的操作都是智能化的。这边的这个棚壁上有一排黑色的板子，这个呢是太阳能板，在太阳能板的后面呢，我们看不到的地方还有一个储水袋，白天太阳会照射到这个太阳能板上，然后它会把热量传送给储水袋，到了晚上夜间温度低的时候，储水袋呢就会释放白天储存的热量，这样呢就能保证这个大棚里面24小时基本都是一个恒温的状态，也为蔬果的生长提供了一个良好的环境。